大家好，欢迎关注风雅集。今天我们来聊聊中国东晋大诗人陶渊明和他的诗《饮酒二十首·其五》。《饮酒二十首·其五》在中国可以说是家喻户晓，是一首脍炙人口的名篇。整首诗虽然没有用一个酒字，却充满了物我两忘、天性显露的人生真趣和哲思。陶渊明的诗就像他本人一样，质朴无华，意境高远。我们先来一起欣赏一下《饮酒二十首·其五》，晋，陶渊明。结庐在人境，而无车马喧。问君何能尔？心远地自偏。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此中有真意，欲辨已忘言。公元416年，东晋权臣刘裕调集全国的兵力，从东向西分五路讨伐后秦，首发攻克了洛阳，西晋故都得到光复。第二年又攻克长安，长安经过百年沧桑，终于被晋军收复。消息传到江南，东晋朝野一片欢腾。朝廷为了讨好刘裕，下诏书封刘裕为相国，总管朝政，又封他为宋公，食邑10个郡，加9锡，位在各诸侯之上。刘裕故作推辞，可是这明眼人一看啊，就知道朝廷控制在刘裕手里，他想要什么，朝廷就得下诏书给他什么。那一年秋天，陶渊明总是闷闷不乐，他早就看透东晋的气数已尽，刘裕篡位是迟早的事。他也很清楚，只要东晋存在，曾祖父陶侃的功绩就光辉灿烂，照耀家邦，一旦东晋灭亡，就一笔勾销了。世间的一切都在发展变化，兴衰荣辱也在不断的交替更换，大到一个国家，小到一个家庭，莫不如此。陶渊明就想啊，为这些事儿烦恼也没有用，还是多喝点酒，好好睡一觉吧。于是陶渊明就常常把自己灌醉，醉酒之后反而诗兴大发，胡乱扯出一张纸书写感慨，等到第二天清醒后再修改润色，写好的诗稿越积越厚，让老朋友帮忙整理抄录，一共得到20首诗。陶渊明就把这一组诗题为《饮酒二十首》。今天我们说到的这首《饮酒二十首·其五》，大约作于公元417年，也就是诗人归田后的第12年，当时正值东晋灭亡前夕，作者感慨甚多，借饮酒来抒情写志。有人曾经评价，进入魏晋以后，中国在文化上迎来了一个个性觉醒的年代。陶渊明的诗开始表现一种新的人生观与自然观，也就是不用对立的态度看待人和自然的关系，强调人与自然的一体性，追求人与自然的和谐。这种和谐当然已经不再像魏晋以前那样只是被动地服从所谓天命，而是更加彰显个体生命的自由选择，复归人的自然本性。饮酒二十首·其五恰恰非常完美地诠释了这一主题。陶渊明不仅一生坚守着这一信念，而且还成为勇敢践行这一人生理想的杰出代表。陶渊明的诗其实全部是他内心的活动，带着他深切的人生感受。结庐在人境，而无车马喧。我的茅屋就建在人间，却没有人间的车马喧嚣。车马喧不仅是实在的事物，也是一种比喻，它代表着整个为权位名利翻腾不休的官僚社会。我们刚才提到，陶家是东晋开国元勋陶侃的后代，尽管到了陶渊明这一代已经衰落，但冷寂到门无车马终究是不寻常。问君何能尔，心远地自偏。这一句是说，如果有人问我怎么样才能够做到，
我就以我生活中的切身体会和感受来回答。心远弟子篇早已放下世间名利，也看破了人间的虚荣繁华，所以我选择的住处本身就是偏远清静的，并非故作姿态。以上这四句诗平易的如同口语，其实结构非常严密。第一句平平道出，第二句转折，第三句呈上发问，第四句回答作结，毫无生硬的人为痕迹。后世的王安石对此曾大发感慨，自有诗人以来无此四句。接下来陶渊明写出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，这是一句几乎在中国妇孺皆知的名句。在深秋，当别的花都凋谢了，菊花却仍然绽放出坚贞的姿态，焕发出超然的生机。在远离尘世喧哗的地方，在自家草庐旁边，诗人随意地采摘菊花，偶然间抬起头来，目光恰与南山相会，人闲逸自在，山静穆高远。在那一刻，似乎有共同的旋律从人心和山峰中一起走出，融为一支轻盈的乐曲。这句诗看上去好像很简单，但就好像一瓶好酒，实际上是经过了很多道工序后才酿造出来。诗人的内心活动随着感觉的变化而流转，这正如同酿造美酒的过程。菊花、篱笆、庐山，由近及远，再施以东、夏、南这些方位的勾勒，使远山近舍粗显轮廓，然后用采和见两个动词贯穿，最终定格于悠然化境，出之本心，全无造作，一气呵成。这首诗在宋代时曾有另一种版本，不是见南山，而是望南山。非常崇拜陶渊明的苏东坡批评说，如果是望字，这诗就变得兴味索然了，因为望是有意识的注视，缺乏悠然的情味。在陶渊明看来，自然本身就是自在自足，无需外求。人生之所以有缺损，全在于人有着外在的追求，得之惊喜，失之忧伤，这就根本上破坏了生命的和谐。所以相对于木有定势的望来说，这种一无所属的见就显得高明了很多。紧接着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两句，写诗人采菊时看到南山上的烟岚在太阳落山时显得特别美丽，它们像雾一样在晚霞的映照下忽明忽暗，如梦如幻。飞鸟相与还犹如点睛之笔，黄昏来临，倦鸟思归，安静的山林是可以休息可以依托的地方，此时不是一只鸟，而是成群结队的鸟一起飞回来，头朝归宿了。陶渊明这里写的不仅仅是大自然的景象，这里面也隐含着他自己切身的感受，是他决定告别官场归隐田园这一心意的象征。诗人此时若有所得，内心的喜悦和满足难以用语言来表达，此中有真意，欲辨已忘言，是说这样的真意，我不知道该用什么样的话才能给你解释清楚，虽然我很愿意告诉你，但我找不到合适的言辞。这里显然是借用庄子中得鱼忘泉的典故，也就是说，既然体味到了某种人生的意味，那用不用语言来表达，用什么语言来表达已经不重要了。一首好的哲理诗，它既能把抽象的道理融入到自己真切的感受中，同时还能通过朴素的诗句把它形象地传达出来。陶渊明正是把这些结合的最好的典范。苏东坡曾经评价陶渊明的诗，质而实起，徐而实余，说他的诗外表很质朴，实际很华美，表面看似简单，内里却非常丰富。元代诗人袁遗山更是盛赞陶渊明，
一语天然万古新，豪华落尽见真纯。看来他们不仅读懂了陶渊明的诗，也读懂了陶渊明的为人。最后让我们再来欣赏一遍这首诗。饮酒二十首，其五，晋，陶渊明。结庐载人径，而无车马喧。问君何能尔，心远地自偏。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此中有真意，欲辨已忘言。好了，今天就和您聊到这儿，感谢您点赞关注风雅集，我们下次再会。